不行，摇头哎。可以啦。不要理他。现在几点几分？今天看剧。我来玩。你们刚说不行，那我自己清唱好了。好，我自己清唱，那这种，你们都弃我而去。那好啊，我那这首歌就是应大家观众要求，其实我自己也爱唱吧。这首歌叫做《晚安晚安》，我每次唱这首歌的时候，都会想到那三个字，就觉得我爱你。大家都喜欢讲我爱你，可是我觉得我爱你的重量，没有比晚安来的重。因为我爱你都被电影都被偶像剧就是用的有点不太一样了，但是你知道如果有一天就是你可以找到一个人，每天你要睡觉了，然后妈妈就你跟他说晚安，然后他也会跟你说晚安，你不觉得很幸福吗？你不觉得比我爱你来的实在吗？